民国时期，人们对于时尚的一个向往和追求，其实是远超现代人的想象的，非常疯狂。很多人他习惯于去关注西方，反而忽略了我们中国曾经如此精彩的时尚文化。我是一名时装历史爱好者，目前正在系统化的收藏、梳理和科普民国时尚。1910年代，时装的潮流在上海诞生。时髦一词最初就是来形容青楼女子戏曲名伶，她们不断变换花样，良家妇女心中不屑，也是经不起诱惑，纷纷开始模仿。短短38年间，时代的风起云涌，催生出非常绮丽的中国风尚。1910年代流行非常纤细窄瘦的袄裤装束，束胸，还有非常夸张的元宝领，最高可以和鼻尖平行，戏称作民国瘦脸神器。1920年代，女性解放运动经历了一段轰轰烈烈的废领革命，倒大袖，展露手臂。到了30年代，旗袍才真正成为主流装束。竹筒状的硬高领，多达4到5排的盘扣，紧紧束缚住颈部。抹袖、无袖的款式，衣长一直长到脚面。最代表的人物也就是电影明星阮玲玉女士。解放胸部，流行自然女性的曲线之美，很多女明星都在乳罩内填充棉花。战争全面爆发后，40年代旗袍缩短，增加垫肩元素来放大女性的轮廓。张爱玲曾经描述垫肩浮夸程度几乎是四四方方像一张床。当时的发型也是非常张扬的状态，赋予了女性力量的社会意义。胜利发卷灵感竟然是来自战斗机360度的旋转特效，两地相似是暗含着战争时代两地分离的恋人。一件生彩背后看其实像一个元宝，还有一种就像是把上海国际饭店顶在头上。其实大家一提到民国时尚，首先想到的肯定就是旗袍前凸后翘呀，才甚至是物化女性联系到一起，其实这与当时的历史是背道而驰的。民国旗袍一开始是模仿男性的长衫来表达性别平等。其实纵观整个的时尚变迁，中国女性从最开始的弱柳扶风，去呈现出一个更加挺拔、更加独立的一个精神面貌。我们应该去关注到时装文化背后女性争取社会权利与穿衣自由的漫漫艰辛之路。从大学毕业开始，一直是通过时尚插画师的收入来维持我们的收藏科普。老杂志、老照片和老电影，夜夜去翻看，没有捷径。收藏的大部分都是出自民间老居民家中去收得，大概是100余件，都是最极致、最典型的时尚的风格。这件来自鸳鸯蝴蝶派的代表人物周寿娟先生的苏州旧宅。水波纹、闪电、菱形、椭圆其实是集合了当时最时髦、最摩登的几何元素。民国时期的面料设计有非常多的层次，很多细节特定角度下才会浮现出来。30年代蕾丝时装裙仿入金属丝线，光线下熠熠生辉，这样的透视的时装非常大胆。中国第一代艳星的杨乃梅是引领了当时非常大胆风潮的一个女性，参加舞会会搭配美人裳，脱下的那一瞬间会展示出内里的那些印花。当时还是量体裁衣，所以说见衣如见故人嘛，每一件都融入了原主人对于美的理解。滚边图案搭配都是非常下功夫，不同的人有不同的表达。当时是审美一元化的，甚至是刻板的，但是实际上女性她们的美却是千人千面。今天推崇多元化审美的时代，反而是千篇一律的网红脸，这应该是值得我们思考的。
18年，一位老爷爷因为肾病只能去变卖保留近100年他的母亲的衣物，几乎是崭新的状态，这让我非常触动。这不仅是一件服装，更是一个传承的纽带。其实这一切是流淌在我们中国人血液当中的一个基因，也希望把当时非常独特的时代之美传递给更多人。